王小飞点了点头，递了一块玉符给小妹道：“这是护身符，这玉可是值钱的，得10多万呢、啊。你找个绳子挂在脖子上，很好的东西。”这块玉符比起给秦海他们的，质量可就好得太多了，一眼看去就是水晶透亮的那种。王彩霞看到就喜欢上了，高兴道：“太好了，小飞，你给他什么呀？”父母这时候也是走了过来，看到王彩霞拿着那玉符就问了起来。王小飞又掏出了两个玉符，一人递了一块过去道：“爸妈，这玉符可是护身符，很强大的。这次到了城里面，秦海差点被车子撞了，就是因为佩戴了这个玉符，结果车子都没把他撞死，他们都找绳子串上戴在身上防身呢。”真的？王雄山有些不相信地看着。你这人真是的，孩子给的就收好，问那么多干什么？母亲同样也是喜欢上了这晶莹透亮的玉符，脸上满是笑容。见家人都收拾好了自己专门为他们刻写的玉符，王小飞也放心了许多。小飞，人家庞老板急着要酒，可是我看了你的情况，自己也试着弄了一罐，第二天看去时怎么就没效果呢？王雄山就疑惑起来。王小飞就笑道：“爸，这里面有着一些诀窍的，改天我教你。”王小飞也想好了，这泡酒的事情交给父亲来做倒也不错。王雄山就双眼放光道：“我可以学？”“当然了，你们想学都可以啊。”“你小妹要嫁人的人了，就别传给她了。”王彩霞就嘟着嘴道：“哼，偏心。”“什么偏心？你学了还不把这秘密送给婆家？反正你不能学。”在这件事情上，王雄山却是大为坚持。小飞，你说怪不怪？以前这山上什么都不长，自从我们改造之后，无论是什么东西都长势很好，特别是吸一口气都感觉很是爽快啊。王雄山阻止了女儿的学习，疑惑地问了起来。向着父亲看看，王小飞笑了笑道：“可能是我们改造之后改变了风水的原因吧。”“说的是啊，村里人也都这样认为。”“哥，还有一个怪事儿，你说奇怪不奇怪？我们在山里采聚的草药，自从种在了这山上，那长势很快，才几天的功夫，草药就长得好高。”王小飞心中一动道：“哦，我去看看。”说话间，王小飞已是朝着那种植着泡酒草药的地方走去。很快，王小飞就来到了这里。刚到了这里时，江秋母女和吴彩莲就迎了过来。一眼看去，三个女人都已经换上了王小飞专门给他们钱让他们买的新衣。可能是换了新衣，加上营养也跟得上的原因，三个女人都显得青春靓丽起来。王小飞倒也没顾得上他们，就蹲在了一片草药前看了起来。“小飞，看草药呢？”江秋笑着看向王小飞。“听说长势不错。”“是啊，你说奇怪不奇怪？一般情况下，从山里挖来的草药种下之后能够成活都困难，就算是成活了，那也得缓几天才会回境。可是无论是什么样的草药，就算是快死的草药，只要种下，一个晚上过来就成活了，还长得很有精神。”吴彩莲就急忙地说了起来：“你们注意观察一下，看看这竹节草多长时间能够长出一节。”江秋就点头道：“好的，小飞哥，我会认真记录的。”“